我相信我是英雄在第三集一定能够创造出更多的属于我们新中国联邦的华语音乐的传奇。我们真的希望可以通过音乐把共产党种在每个人身上的红毒去掉。只要你有勇气站在我是英雄的这个舞台上，你就是灭共英雄。其实中共最怕的就是人民不怕他，而我们每一个微弱的个体和我们单薄的声音，只要能够汇集起来，就能够把音乐变成射向中共的子弹。渐渐地懂得音乐在灭共的这个进程中起到了不可替代的作用和效果。我在我是英雄的舞台上等着你们哦。尊敬的战友们好啊，在今天咱们的我是英雄进行到现在的时候，真的我是不知道说什么好了。看到刚才 Helen 番茄小太阳，然后到了我们这些外国朋友，中共说为外国的朋友，现在咱都是一国的了，同宗同一咱们最干净的血液，然后到咱们青藤的一系列 Superman 甜甜我们的小飞象每个人的唱的歌，大家都看到了，你们都听到了吗？这是来自于没有共产党的恐惧，没有疫苗向邪恶勇敢地发出最坚强的声音，叫我是英雄。刚才 Q 妹这个8964的这个墓志铭，这是我听到我看到中国女性8964最棒的歌。刚才又到了我们的唐婷妹妹，她唱这个歌，这是她的原创，她写词，她那个哈真的是我一生中最最最难熬的，就是练那个歌。没有人能懂得我们曾经的经过，就像8964很多人知道，但这个歌的背后你们真的不知道。战友们，你知道我们在这里相聚有多难吗？百年的征程我们才敢发出今天的声音，我们穿着自己的鸡翻身呐、啊！如果今天穿着别人的衣服花钱买来的不一样，我们今天的一切都是自己的，不是渴求的，没有交易的。我们的每个人每个兄弟姐妹都是这么的完美，我们的 Q 大哥往那一站的时候，我们的青藤让我们感受到中国男人还有点希望。我今天我自己不会把我活埋了，我今天我真不知道唱什么好不好，本来说唐婷导演安排了很多歌，我今天就唱两首啊，真的会唱得很差，但是我会努力的唱，如果唱不好了我就从头来，好吧。战友们开始奉亲皇。
看霓虹灯璀璨，点亮黑暗，赶不走孤单。午夜和白天不停地转换，游走在街头，思念的孤单，相聚的狂欢总是很短暂，战友的怀抱总是很温暖，无聊的回忆让人很心烦。我又想你了，战友在哪段？没有你陪伴，我真的好孤单，我的心好烦乱，被思念填满。没有战友的日子，我真的好茫然，整天就像丢了灵魂一般。没有你陪伴，我真的好孤单，我的心好慌乱，不知怎么办。你们不在身边，真的好不习惯，我的泪已流干，你们管不管。没有你陪伴，我真的好孤单，我的心好烦乱，被思念填满。没有战友的日子，我真的好茫然，整天就像丢了灵魂一般。没有你陪伴，我真的好孤单，我的心好慌乱，不知怎么办。你们不在身边，真的好不习惯，我的泪已流干，你们管不关。谢谢，我还唱第二首吗？你觉得还唱啊？行，谢谢你别把我踢下去啊，那我就来第二首。唐导意思你可以唱第二首，那就可没麻烦你也弹第二首吧。我们的我有一脸勇吗？我有一脸幽梦，不知与谁能共，多少秘密在曲中，欲说无人能。多少愤恨在心中，
像一梦，谁与其可灭共，打破千年的牢笼，中华儿女多英雄，今朝盼古必相逢。砸了，我觉得我再唱就唱砸了，我觉得啊，今天大家都知道啊，特别是今天我和唐平第一次见面没几天，今天在现场的我们有几十位战友，很多都第一次见面，只有我一个人知道所有战友的故事，没有第二人知道，这是共产党的卧底潜伏，他永远不知道的，因为我们是心灵的沟通，就像刚才几个孩子的感受，但是孩子的妈妈和爹的感受他们不知道。我看着唐平我是英雄这个节目是带着泪带着血滚爬过来的，带着这些孩子每个人都面临着恐惧、死亡、威胁，这个人类上这么多人，就我们这么多人在干着这么伟大的事儿。共产党现在正在全国忙活，集中力量干蠢事儿，集中力量干杀人的事儿，集中力量干烧人的事儿，我们在这儿却要唤醒全世界人，特别是爹这首歌出来以后，我父亲走了，这首歌我开始跟唐平威廉在一起的时候说这歌的时候我父亲还在，我在唱这首歌的时候很多中国人可能父亲母亲就没了，我今天真的没勇气唱这首歌，但是我就唱吧，唱到哪儿说到哪儿，我唱不了我就说，一双粗糙的手撑起我的生活，你沉默依然面朝黄土，雪把胡茬冻住，刻进我心中，83年的夏天你借我的喜悦，单车后座我靠着你的背，那安全的感觉就是我的天，哦爹，儿
对你的想念。那么强烈，多想回到从前，饥饿恐惧的脸，冷漠懦弱可怜。每当我需要你的时候，你却逃避闪躲，我的心很痛。八九六四那夜，你双眼的火焰，颤抖的你却从未曾抱怨，传给我的勇敢成就了今天。哦，想念一直那么强烈，从未停歇。再见。谢谢唐平、威廉，谢谢所有的兄弟姐妹们，我们今天一起陪伴度过一个比年还可怕的一个黑暗的世界的中国的新春的到来。中国大地飘满了诗香的味道，还会夹杂着鞭炮。新春联欢晚会，党是伟大的，党还是正确的，党拯救了万千生命，只死了七个、十九个、一百个，或者一千个人。伊维菌素不管用，青蒿素不管用。从昨天到现在，我发现了几十个潜藏在爆料革命的战友，收到了我们打赏的喜币，却在宣传青蒿素不管用，伊维菌素不治病，然后只有什么莲花清瘟。治病救人，但是祖国大地飘满了尸香的味道，何等的荒唐，何等的愚蠢，何等的悲哀。杀人成了政治统治的荣耀，还要统治全世界，给全世界开药方，还要杀掉我们这些敢讲真话的人。我们在场的这么多人，父亲母亲在病危中不敢回去，中央新春联欢晚会你敢说吗？你的四个自信呐、啊！
这些手无寸铁的人吗？就不能给爹妈告别？为什么中国人团聚的权利被你这个党代表了，剥夺了，百年还要继续？我爹饥饿恐惧的脸，冷漠懦弱可怜，来自哪里？共产党你知道，这个账我们已经给你算了6年了，我不会再给你多过3年，记住我今天说的话。郭文贵在6年前告诉你，中共所有派出的一个又一个的代表团，最低的都是刘延平。我没有说，因为我坚守信用，我相信契约，我会带着这些兄弟姐妹们，我们唱出这样的声音，我们能有过去6年的伟大行动，让我的所有兄弟姐妹们没有打上你的毒疫苗，我们会活得比你好，比你长，比你健康，而且我们会快乐的欢笑着把你送入到火葬场。共产党下一个火葬场烧的就是你们，记住郭文贵说的。兄弟姐妹们，接下来我们将全部在场的战友来向大家揭晓啊，揭晓完就是喜马拉雅这首歌，当时唐平和威廉创作出来以后我没感觉到好，但是后来外国人喜欢，中国体制内喜欢，结果这歌我身边的所有外国人说这个歌太棒了，结果我也开始喜欢了。现在我要念一下，我看不着啊。啊，第三季十大英雄，第一星星儿，第二侃侃，第三 Emily， 第四 Rosa， 哎呦我的妈，第五心灵，第六跟着北美教练，第七 MG 小太阳，第八进击的番茄，第九封神榜，第十还是海伦，怎么就忘了第一下呢？好，接下来请我们的现场美女帅哥唱出一个终结共产党后的中国人走向的目标的歌，来吧兄弟姐妹们。今年非常开心能够走到最后的我是英雄的最后的10强，很出乎我自己意料之外的呢，走到了这个总决赛，很开心我能走到我是英雄的决赛，非常非常高兴成为今年的十大英雄，这是我在报名的时候从来没有想过的，很荣幸成为今年我是英雄第3季的十大英雄，很荣幸可以参加这一届我是英雄的比赛，并且可以进入到了决赛。我从小呢就很喜欢音乐，虽然我没有正式的学过唱歌，但是来参加英雄让我学习到了很多音乐上的知识，还交到了同样热爱音乐的朋友们，对我来说这是一段很美好的经历。想想在半年前我还只是一个毫无目的的一个唱歌爱好者，在今年我就能站在我是英雄总决赛的舞台上，所以我要告诉那些热爱唱歌的战友们，不要害怕你唱得好不好，因为这里就会给你足够的希望。首先感谢新中国联邦给了我们这样一个一起灭共的舞台，同时也可以享受音乐，当然非常感恩所有跟随七哥和爆料革命且一直给我支持与鼓励的战友，能给我这样一个很普通的草根一个唱出自己灭共心声的机会，我相信这种机会在墙内我是一辈子也得不到的，所以我非常感恩也非常珍惜。
作为台湾人的子弟的话，其实我心中没有什么其他特别的想法，我只希望我这一代的台湾人的话是被中共迫害的最后一代。 I hope our music makes more people realize freedom and equality matter and join us in the journey to take down the CCP. 参加这场比赛意义已经远远超过了比赛本身，而是要将灭共的能量传递给更多还没有勇气站出来的人们，让他们一起加入我们来 take down the CCP。在这新春佳节之际，祝大家阖家安康，新年快乐，祝所有的兄弟姐妹们健康平安，家庭幸福。在最后祝各位战友新年快乐，然后早日 take down the CCP。 新年在此恭贺全世界的战友们年复一年无量寿，月又一月琉璃光，日日夜夜观自在，时时刻刻妙吉祥。新的一年，让我们更有信心的 take down the CCP， take down CCP， 让我们一起 music down the CCP。 欢迎战友们来看我们的决赛，那我们决赛见咯，我们决赛见，决赛见。你是否像我在黑暗中起舞，没有人陪伴忍受孤独，疲惫的双眼黯淡无光，看不清方向，充满迷茫。你是否像我在谎言中大声疾呼，这不公，无人倾诉，直到你出现，与我并肩战斗，再不怕危险，勇敢向前冲。喜马拉雅，喜马拉雅，是我追寻的希望与梦想。是否像我为真理苦苦坚守，让真相传递打破沉默，依然越疯狂，让我更加坚强，捍卫自由与信仰，就算受伤。你是否像我为正义毫无保留，再大的风雨我不退后，前路再遥远我也日夜奔走，只要你邪恶永不休。喜马拉雅，喜马拉雅，与梦想，喜马拉雅，喜马拉雅，是我种子勇气之在飘扬，喜马拉雅，喜马拉雅，是我追寻的希望与梦想，喜马拉雅。
是否像我在黑暗中起舞，没有人会伴留下孤独，疲惫的双眼黯淡无光，看不清方向，充满迷茫。你是否像我在谎言中大声疾呼，面对着不公无人倾诉，出现与我并肩战斗，再不怕危险，勇敢向前冲。喜马拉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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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我追寻的希望与梦想。喜马拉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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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心中自由旗帜在飘扬。像我为真理苦苦坚守，让真相传递，打破沉默，敌人越疯狂，让我更加坚强，捍卫自由与信仰，就算受伤。你是否像我为正义毫无保留，再大的风雨我不退后，前路再遥远我愿日夜奔走，只要你邪恶永不休。喜马拉雅，喜马拉雅，是我追寻与梦想。喜马拉雅，喜马拉雅，是心中自由旗帜在飘扬。喜马拉雅，喜马拉雅，是我追寻的希望。我女儿真的是带着你们的爸爸妈妈的女儿在这里奋战，这是对我女儿爱的最好的表现，奋斗而不是痛苦，而不是放弃，而不是让我的女儿看到爸爸的哭泣，我让我女儿看到你爸爸在战斗，这是我爱我女儿和我儿子和你七嫂和家人最好的方式。
你们要记住，爱需要行动，爱需要勇气，爱需要把你的敌人放倒。谢谢阿甘、小白、小肖、木木，我们的今天所有的我们的四宝，我们的鸡鸡，还有今天 I love you team, thank you very much every guy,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very honor, thank you, thank God bless you, thank you, God bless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God bless, thank you very much, 谢谢。